咱来看这最近的病院急诊大塞车，也有护理师离职的问题，是引起社会的关注。因为卫福部进前捌讲过，全台湾400多间病院呢，因的护理师平均的薪水是有7万多块。这款言论是引起基层的反弹，在野党认为这数字是有出入的。也那区泰元今仔日是出面来回答的，表示未来会写好清楚。最近各病院爆发急诊塞车的问题，加护理师离职潮。卫福部顶日公布全台400多间病院护理人员平均薪水，以台大病院为例，年资1到5年，公职专科护理师平均位阶会达到7万多块，引起基层护理师强烈的反弹。在野党立委13日立法院为权委员会也批评，卫福部的薪水调查严重失真。你放这张表，但是晚上在这些机关里面上班的人，并没有人说他们有拿到这样子的薪资啊。你们提供的资料刚好包含大量的加班费，好，加班费跟津贴的数据，其实正是代表了他们其实工作是超时的结果，才能得到这样的薪资了。如果大家的薪水还是低，我觉得我很难过，也愿意来努力，那数据的呈现让大家产生误解，这个我当然是可以跟大家抱歉。区泰元表示，这份薪水数据是请各病院将护理人员的经常性薪水、甲非经常性薪水，包括奖金、年终等，全部加总算出来的数目。未来会写清楚，以免增加误解。卫福部拜三下昼甲台湾医疗工会联合会定期协商会议，会后决议将制定护理师跨科支援指引。想要到引起基层护理师的怒火，拒绝跨科支援调动。他当然也是会根据，也会尊重护理的专业跟各病房的一个科别嘛。区泰元强调，指引内容也无时间看，过去经验都是由病院做适当的调配，袂互护理人员承受无必要的压力。也真感谢工会为基层声音提出解决医疗问题策略，搁找出可行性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